蒜末，最黑一半，对，葱完美，最爱吃葱了。再来十三香鲜，特制香料一匙。接着厉害的来了，韩式辣酱三分之一匙，就是这大杠。比较特别的是雪碧，完美。酱油一匙、两匙、三匙，再加半匙。龟甲万因为本身没有很咸，没有很死咸，所以可以多加一点点。最重要，香油。刚那个雪碧真的是增加甜味，香油卷一圈。接着白芝麻，再加一点点红辣椒粉，增加你的食欲口感。柠檬汁。OK， 哦，韩公公，这个万用蘸酱，像韩国人就这样一次一大口这样蘸酱，这酱好厉害哦，还不错，好好吃哦。嗯，这个酱绝对不能省，酱是灵魂，喜欢吃辣的会爱上这个味道。中秋节到了，今天教你们很多很厉害的招式。什么招式？蒜末，这也可以一半。对，葱完美，最爱吃葱了。再来十三香鲜，特制香料一匙。接着厉害的来了，韩式辣酱三分之一匙，就是这大杠。比较特别的是雪碧，完美。酱油一匙、两匙、三匙，再加半匙。龟甲万因为本身没有很咸，没有很死咸，所以可以多加一点点。最重要，香油。刚那个雪碧真的是增加甜味，香油卷一圈。接着白芝麻，再加一点点红辣椒粉，增加你的食欲口感。柠檬汁。你看不烂的。OK， 一颗就够了吧？接着搅拌均匀。哦，韩公公，这个万用蘸酱，试一下好不好？试一口。完全超越屌打一堆烤肉酱。好，来，我们第一道，我们先用网络上所有很多人都知道的东西，啤酒虾。台湾啤酒绝对是你最好的朋友。OK， 满满的上，刚刚少了一个灵魂，香菜，手撕香菜，嘴撕香菜，这味道就蹭蹭蹭的往上来，有香菜差很多。现在来准备第二道烤肉，最好的朋友，让你的肉不焦的好朋友就是锡箔纸。怎么马上粘住了？是要刷油啊？你们看要烤什么啊？我们在准备了，准备要给你烤的东西。对，你先玩个火好不好？你去火那边，你先去玩火，你乖乖。啤酒虾现在已经非常的滚烫了，你看，刚刚被一个小白再捅了一下。有没有？很烫哎，滚了滚了，我觉得这个可以开的，对不对？可以啊，可以开了。来，先去感受一下啤酒虾的 feel 吧。完美。来调个味，盐。就大家一起选而已啊。嗯，可以。OK。哇，哦，虾味啤酒。网路上人家常常说牛奶鸡胸肉。是好吃的，超嫩。我们试一下泡牛奶泡15分钟。哎呀，现在刚好我在减肥啊，我觉得有这个应该蛮厉害的。两块直接下。这次烤的我们还有另外准备蒜味、罗勒、黑胡椒、牛奥良、柠檬。如果说你们今天如果觉得准备这些太麻烦，那你就直接去买了。那这次帮我们准备，让我们能够成功拍这集的，我们要感谢秀玉。
对，秀玉，我也看你频道看很久了，对，最近也没什么上片了，对不对？好，拍片，知道了。我们感谢你，感谢你赞助。好水的，哎，好吃哎，很好吃哎，就这样很赞哈，可以，来满满的蘸酱，哦，我仿佛来到韩国啊，那香菜可以再加，来试一下，不辣了，好不好吃？不错，还不错啊，你要吃看牛奶鸡肉的原味。好吃，像韩国人就这样一次一大口这样蘸酱，嗯，这酱好厉害哦，还不错，好好吃哦，嗯，好像很好吃的样子，好吃，好，啊你好，我来，来我来拌，好，来试一下。啤酒嗯，大家都统一都有嗯，通常你用盐水洗一洗，洗一洗的时候加盐，它就会变脆了，味道就升上去了。香菜好猛哦、喔，刚刚是有加柠檬，这个绝对好吃的啦。发现用你这个酱有个好处，就是以前刷那个烤肉酱都会烤到它焦掉，哦，现在不会。哦，你这个是健康的。我告诉你，其实根本跟肉酱没有关系，是铝箔纸关系。加一点点。哦，我超细人哦，我讲过叫好讲好吗？问大家，每个人的表情都是洋溢着幸福的表情。烤肉这样吃真的很爽，你看你烤的肉片，啊，弄个很鲜的酱，然后包个生菜解腻，你再沾一点点那个虾酱，虾汤。这个酱绝对不能省，酱是灵魂。喜欢吃辣的爱会爱上这个味道的。看到这支影片，然后中秋烤肉的时候照我们这个方法去做，然后觉得好吃的下面有加一。然后韩老板再教你一个独门的配方，跟我走。你在中秋烤肉一定不是一个人烤，不然太孤独了，一定会找一群好朋友。野哥五分之一沙士，多调几杯，把它调完。打，来又来。为什么要逼人喝酒？嗯，好喝哎，美酒哎，不小心会醉哦，好危险哦。再来第二个，清酒，清酒 ，Apple Cider， 一半，套一半，来，走一个，干杯，干杯，生日快乐。就是好喝的清酒，然后没什么酒精味。下一样，高粱加 CC Lemon， 38度高粱，三分之一。加 CC Lemon， 干杯！干杯！会醉啦！哎、欸，是好喝的嘿，顺口了，好喝哎！好，还有一个厉害的，这个就要拿出大杯来调。哎呀，琴酒，哎、欸，柠檬红茶，柠檬，气泡水，这应该算是大人的酒了吧？来，又干杯！干杯，绝对百搭，很香哎、欸，哎、欸，好喝。但你们不可以像我们一样，不要一直干杯，一直干杯。主要是像你这样调一调，然后你的几个朋友、亲朋好友在这边这样子边吃烤肉边小酌小酌。简单来说，就是这四种调酒，简单又好调。最后的压轴，如果你带女朋友、带好朋友的话，来香蕉伙伴大波露巧克力，然后再塞一个。小朋友跟女孩们最爱的棉花糖，好。此时的我们，这时候只要把它放上烤炉，5分钟后就可以取开来。待会你可以看到一个非常厉害的香蕉 ，banana chocolate and 棉花糖啊，差不多要融化，差不多融化。你看看，来来来来来，其实这样已经熟了啦。来，先吃一个这个，吃掉。哎呀！有没有很软？嗯，可以啊，可以吗？哎，好好吃哦，超搭哎！因为刚刚被吃掉了，我就直接蘸一个。
陶佩，你学废了吗？想啊。